槟城呢是一个以福建人居多的海港城市哈。那我不管身在何处呢，只要是吃一碗的这个槟城福建人的虾面呢、啊，瞬间呢就有回到家的感觉了哈。福建人的高汤呢就是虾汤哈、哦，那一般人丢弃的这个虾头虾壳呢，福建人呢则以热油慢炒去萃取它的虾鱼，这就是福建人呢把厨余变废为宝的传统智慧哈、哦。而这道虾面呢，就是以虾油和猪骨汤呢为基础，融入了马来西亚的新香料辣椒糊呢炮制而成。那非常独特的是呢，汤头会浮着一层红润的虾油和辣椒油，味道呢是甜辣开胃的。福建虾面的绝配呢，就是细心慢煮至肉质呢软嫩不柴的排骨啊。以前在福建沿海地区呢，立夏的时候人们就会吃虾面，他们当时候呢叫做夏面哈、哦，就是进入夏天的时候吃的面。因为福建人呢有立夏吃虾面，夏天不生病的习俗哈、哦。对我来说呢 ，King 呢象征着家、传承和友爱共享的精神，因此呢将这一道槟城福建人的虾面端上桌呢，就能够让世界各个角落的人呢都有机会分享到来自于家的味道，一份呢属于传统亚洲饮食文化遗产的滋味。